看一下小惊喜。别看呢，爱我不？裂成这样子，你们觉得要不要换？但重点，这条是什么管？这条是汽油管。这个客人非常照顾他的车，他也非常信任我。然后进场，我也只有换机油了。他说：“汉生，帮我看一下维修履历，该检查就检查，有安全性的就跟我讲，我们讨论看怎么样修是最安全的。”所以他每次进场都希望我给他一个详细的见解。我们一样会从灯框、底盘、轮胎，包含到这次他说会偶发性熄火，那我们检查到了这里的刹车油管，当它突然裂开或爆掉的时候，你们觉得会不会非常危险？所以有些东西你们觉得是要预防性更换，还是等爆掉再换？但是我的客人我都非常注重他们安全。如果你也非常注重安全，你一定要来找我。机车健检找黑森，你的安全由我来守护。